弟兄姊妹平安，今天是2022年的10月5号。今天的经文是诗篇137篇，耶利米哀歌第5章第1到第22节，马可福音第11章第12节到第14节，20节到24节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无花果的启示。耶稣基督提到了无花果树的咒诅，这又是另外一段让未信者误解的经文。因为耶稣基督看不到无花果树上的果子，然后就咒诅它，那隔天它就枯干了。同样的记载也出现在马太福音第21章第18节到19节。圣经这样写道：第二天一早，在回城里的路上，耶稣饿了。他看见路旁有一棵无花果树，就走上前去，却找不到什么，只有叶子。因此他指着树说：你永远不再结果子。那棵无花果树立刻枯干了。这些不信的人，非基督徒，他们刻意的将重点转到这个耶稣饿了这个上面去，所以他们认为耶稣肚子饿了，然后在树上找不到任何无花果可以吃，然后就生气来咒诅这一棵无花果树。这完全是错误的思考，也是非常刻意的将焦点移转到脱离耶稣基督真正的教导。真正的教导的意义是，无花果树结果的期间呢，是在每年的6月到隔年的3月，大概是逾越节期间。然后那个长满树叶的无花果树，代表着就是正在长果子的季节，这样的一个记号。虽然还不到所谓的收成的时候，但是树上完全没有果子，就是一个非常大的错误。和合本的翻译他说，到了树下，竟找不着什么，不过有叶子，因为不是收无花果的时候，所以还没有成熟，应该要有。耶利米书第8章第13节，先知的话这样说：我要集结我的子民，像收获农作物，但他们像葡萄树不结果子，像无花树不结果实，连叶子都枯干了。所以我容外国人来占据他们的土地。无花果树跟葡萄都代表着以色列人。那在这里我们就看到这个比喻非常清楚，是指着以色列人或是法利赛人所说的，他们只长叶子，可是他们的果树不结果实。耶稣基督解释这样的比喻是有关于信心的。耶稣基督说，彼得记起这事的经过，就对耶稣说：老师，你看，你所咒诅的无花果树都枯死了。耶稣回答他们：对上帝要有信心。我郑重地告诉你们，你们若对这座山说，起来投到海里去，只要心里不疑惑，确信所说的一定会实现，这事就会为你们实现。所以我告诉你们，你们祷告无论求什么，相信是得着了，你就会得到你们所求的。
那我们要进一步来思想，信心到底是什么？是跟上帝有非常紧密的关系，因此无论求什么，就必要得着。但是长满了树叶的无花果却没有果实。长满树叶的无花果是一个虚有其表的生命，但是它们却不能结果。这就如同先知书以及耶利米哀歌都这样说道。然而上主啊，你永远掌权，你的统治世事无穷，你为什么长久遗弃我们？你几时再记起我们呢？上主啊，求你使我们回转归向你，求你恢复我们昔日的光荣。难道你要永远拒绝我们？难道你的愤怒永不止息？就好像无花果的比喻，耶稣基督他咒诅了无花果树。耶利米哀歌说，上帝拒绝了以色列人，但是事实上是以色列人违背了上帝的旨意，离开了上帝的道路，就像长满了叶子不结果。如果以色列人有信心，愿意忠心的跟随上帝的话，就不会遇到这样的苦难，或是说他们在苦难当中也能够有上帝的保守。耶利米哀歌这样说道：我们的祖宗犯了罪，如今他们不在了，我们却因他们的罪受苦。我们受奴隶不如的人辖制，没有人能救我们脱离他们的手。虽然以色列人的祖先离开了上帝，他们犯了罪，但重点在于当代的以色列人，他们有没有真心的认罪悔改？想当然是没有啊。因此在困苦的当中，以色列人开始哀求上帝的怜恤，向上帝祈祷。但是他们是否愿意悔改呢？他们是否有信心跟随上帝呢？还是只有在困苦中哀嚎而已呢？耶稣基督这样说道：对上帝要有信心。我郑重地告诉你们，你们若对这山说起来投到海里去，只要心里不疑惑，确信所说的一定实现，这事就会为你们实现。所以我告诉你们，你们祷告无论求什么，相信是得着了，就得着你们所求的。如果我们有足够的信心，能够在长满树叶的无花果树上也结满了果子，我们就能够成为一个生命的见证。信心虽然是看不到的，但就如同一个果实一样，可以让经过的人们看见，更可以让那一些饥渴慕义的人们得到喂养。求主帮助我们，让我们有信心，成为长满果子的无花果树，有美好的生命见证的基督徒。诗篇137篇。我们坐在巴比伦河畔，一想起锡安就禁不住哭了。在河边的柳树上，我们把竖琴挂了起来。
俘虏我们的人要我们唱歌，折磨我们的人要我们欢愉他们。他们说：来，为我们唱一首锡安的歌。身处外邦异国，我们怎能唱颂赞上主的歌呢？耶路撒冷啊，要是我忘了你，愿我的右手枯萎，再也不能弹琴。我要是不记得你，要是不以耶路撒冷为我最大的喜乐，愿我的舌头僵硬，再也不能唱歌。上主啊，求你记住以东人的暴行，在耶路撒冷沦陷之日，他们只嚷着拆毁，拆毁，把它夷为平地。巴比伦啊，你要毁灭，照着你加给我们的残暴报复你的人，他是多么的有福！抓起你的婴儿，把他们摔在石头上的人，他是多么有福啊！恳求上帝帮助我们坚定的相信，让我们的生命能够活出美好的果实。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，阿们。